到茶山了，但是前面有一个这个外来人员禁止进村，为了防止疫情传播。现在场面就有点尴尬了，我们怎么进去？现在是晚上的8点半，这怎么办？我们现在去茶山，要开4个半小时。首先第一关就是找地方吃午饭，第二关就是让不让出北京。对，俩人核酸已经测过了，都是1检。现在体验第一关吃午饭。第一个难关解决完毕，开始准备去茶山，4个小时。出太热了，我走4个小时，7点半。行，7点半，天应该还有点亮，没晴天。现在到达的是京藏高速，刚出京一会儿，某一段可能还没有出北京，已经堵车了，停下了，不知道是不是第2道坎儿。查你的出京阴性。验证通过，验证通过。你俩把车放在火车旁边也过来，我这儿呢。什么意思？啥意思？不知道啊。咱们这个身份证为什么会嘟嘟嘟嘟？叫这是什么地方中风险啊？因为我们是属于这个北京市常住人口，所以刚才查验身份证的时候会显示异常。我们去出示了这个核酸检测报告，等于这个第2关就算过了。我们现在继续往前走。到茶山了，但是前面有一个这个外来人员禁止进村，为了防止疫情传播。现在场面就有点尴尬了，我们怎么进去？现在是晚上的8点半，这怎么办？这怎么办？现在情况就是外来人员不让进，整个一辆车堵在门口。露营计划第3关、第4关是否定。第3关，我们只能现在进去肯定不让进，因为毕竟北京来的更不让进，估计。然后也只能回到山顶处找个有风车的地方，底下有相对平坦的地方先扎个营吧。要不再开上3个小时回到市里去有点难，只能这样。我们就来到了沿途刚才有一个搭风车的地方，然后上面有一个小平台，我们就在这儿今天晚上搭一宿。小帐篷已经搭完了，然后现在星星又出来了一颗，晚上估计还能看见星星。我们家海拔是2110米，我们找了个地儿，就在这儿准备来个小部队锅，简单版。
吃一吃。现在已经全部都是蛾子轰炸了。夜空中最亮的星，能否听清那仰望的人心底的孤独和叹息？这就是昨天晚上露营的地方，是一个大风车的一个小平台，因为我们实在是没有地方了。我顺这条路，昨天晚上摸着黑走，就到了那边那个茶山村。但是如果昨天来早一点的话，我们可以退得早一点，因为它门口也能看见停着一辆车啊，不能上。我们正常路线的话，就是穿过茶山村，然后去后边那些沿着车辙往上走。如果能走就走，不能走的话，我们就背着东西爬上去，从上面找一个平台看。因为那边的话没有风车，晚上拍星星的话会比较好。一会儿我们就收拾东西回去了。这套是有点尴尬，有点尴尬。不过景还是挺好看的。这个地方一晚上没有信号，享受了一下这种蛾子轰炸仗，虫子在旁边飞，然后风吹着帐篷。这个大风车在直悠悠的转，这里的风景真好看。这地方景很好，非常好。山坡上还有一些牛群。现在开车下来了一段距离，准备找个地儿做个饭，吃个饭。总结一下这次行程。茶山，总的来说目的地没有到达。茶山因为疫情封村可以理解，但是来的愿望达到了，找了一块平坦的地方露营，然后也是第一次在外边睡了一晚上。感觉断断续续的睡眠质量凑合，但不累。晚上这儿的晚上，因为海拔2000多米，最低温度，反正最高温度超过10几度，这个得注意，来还得带点裤子和长衣服。这已经是6月份了。然后星星的话，因为高度，今天的晚上的湿度跟云比较多，反正有那么一个时段是可以看见星星的，2点多左右，拍了一会儿，还能拍到银河，体验还可以。我们现在准备撤了，把地上的垃圾还有我们吃完剩下的东西都带走了，准备回城。这的风景挺好，就是中午太阳实在是有些晒。现在这里的海拔是1300多米。我们现在返程回北京了，虽然这次行程有些许遗憾，但是总体上来说还是达成了露营和观星的目的。这一次体验比较圆满的结束了。觉得这时候画面应该遮幅，然后音乐响起，主题往上升华一下。If
of a picture